你有没有过这种情况？明明早餐吃的不多，上午10点就饿得发慌了，每次吃一点粗粮就腹胀难忍，只能乖乖的再继续吃回精米白面。换季节的时候，别的人没有事，你却总是被感冒还有过敏缠上。其实这些看起来无关的小毛病背后的原因很可能都有它。你肠道里面的微生物它饿肚子了。你可能不知道，你的身体里面住着一个微生物王国，38万亿个细菌、病毒还有真菌，它们的数量和你自身的细胞差不多。这样看来的话，你我其实都算不上纯正的人类。但这些小家伙它不是入侵者，而是你身体里面最靠谱的健康盟友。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谈一下，为什么他们可以决定你的健康状况，你每天吃的食物又是在怎样的喂养或者是在伤害他们。先问一个问题，你觉得自己身体里面的警察和军队，也就是你的免疫系统，到底是谁每天在不间断的训练他们，保持他们的战斗力？答案当然不是医生，而是你肠道里面的这些微生物。这些小家伙就像是免疫系统的私人教练，每天都在给免疫细胞上课，他们教会免疫细胞怎么样去区别朋友和敌人。要是这堂课没有上好，那么免疫系统就会认错人，要么对病毒视而不见，让你轻易的感冒，要么就会把自身的细胞当作敌人，引发过敏啊、类风湿啊这些自身免疫的问题。那除了训练你的免疫系统，微生物还在守护你的肠道。你肠道的内壁有一层薄薄的细胞，它们就像城墙一样，不让食物的残渣、细菌还有毒素漏到血液里面去。但是这个城墙非常的脆弱，需要微生物对它进行修修补补。他们会把你吃下去的膳食纤维发酵成短链脂肪酸，尤其是丁酸，这可是肠道细胞的专属营养餐。那有了丁酸，肠道的细胞就会变得更加的结实，城墙上面的缝隙就会变得更小，避免肠漏。是的，你没有听错，这不是夸张的说法。要是肠道的屏障坏了，细菌的毒素就会漏进血液里面，让你全身发炎，可能会皮肤长痘子，也可能会导致长期的疲劳，甚至会增加糖尿病以及心血管疾病的风险。更神奇的是，你的情绪也有可能被微生物操控。你听说过90%的血清素都是在肠道里面产生的吗？这种让你开心的神经递质，大部分不是大脑制造的，而是肠道的微生物帮忙合成的。虽然肠道里面的血清素不能直接跑进我们的大脑，但是它们会通过迷走神经给大脑发送信号。比如你吃坏肚子的时候，你会感觉到非常的烦躁，其实这就是微生物在通过神经告诉大脑肠道不舒服。反过来，要是微生物失衡了，你可能会更加容易焦虑、失眠。这就是为什么医生们常说肠道是人体的第二个大脑。现在我再继续问你一个扎心的问题，你昨天吃了多少膳食纤维呢？如果答案就是几片白菜叶、几片洋葱，还有几片辣椒，那你的肠道微生物可能正在挨饿。膳食纤维是微生物的专属燃料，但你的身体是消化不了的，因为你的身体没有足够的酶来分解水果和蔬菜里面的纤维。这些难以消化的纤维，它们会一直到达大肠，成为微生物的大餐。微生物吃了纤维就会产生短链脂肪酸、维生素 B12 等营养副产品。这些东西既可以帮助你修复肠道的屏障，又可以让你吃完饭之后感觉更饱。这也就是为什么许多朋友他吃了一小碗燕麦粥比喝一杯奶茶感觉更抗饿，因为燕麦里面的贝塔葡聚糖被微生物发酵之后，会刺激肠道释放具有饱腹感作用的胰高血糖素样肽1，这可以控制食欲，延缓胃排空，同时还可以促进胰岛素的分泌，平稳餐后血糖，避免血糖的突然的升降所引发的饥饿感。这些作用共同让你到了午餐的时候都不那么饿。现在许多人打了减肥针，司美格鲁肽就是模仿这个激素的作用。那现在继续说回大多数人的饮食，其实根本就没有给微生物留下足够的口粮。他们的食物里面精致碳水化合物很多，深加工食品很多，绝大多数都是高糖高油的空热量食物。那长期下来的话，这些微生物就会营养不良了，这就会导致分解纤维的细菌它慢慢的减少了，喜欢吃油吃糖的这些坏细菌就会越来越多，导致菌群失调。还有的人他为了减肥或者想达到其他的目的，在没有经过专业评估的情况下，就长期执行生酮饮食或者是纯肉饮食。这种饮食同样不含纤维，这同样会对肠道的菌群产生深远的影响，导致它的多样性丧失以及功能的失调。从原本可以产生有益的抗炎物质，
变成了现在产生潜在的有害物质。如果你哪天突然想起来了，我要多吃一点粗粮、水果和青菜来改善这种状况，但是吃完之后就出现腹胀了，这个时候你应该怪纤维不好吗？当然不能，因为你每天吃的食物已经让你的微生物不会消化纤维了，你的肠道的肌肉还有神经系统也习惯了处理低纤维以及更小体积的食糜，你突然给他们上了一道硬菜，他们当然难以处理了，于是就大量产气，肠道的蠕动也会变得不那么协调，并且会导致气体的滞留，最后就让你腹胀难忍。那这种情况应该怎么办呢？当然不是放弃，而是应该慢慢来，逐渐的增加食物里面的纤维的含量，坚持一段时间，那分解纤维和多余气体的细菌它也会逐渐的回来的，逐渐的解决腹胀的问题的。除了膳食纤维，发酵食品是微生物的另一个重要的来源。一方面是由于它的里面含有数量庞大的益生菌，它们就像是派来外援或者是同盟军虽然大部分它不会永久的定居在你的消化道里面，但是在经过你的消化道的时候，它可以帮助抑制有害菌的生长，参与消化的过程，并且可以和你的消化道里面的原生菌群进行基因交流，从而增加整个肠道菌群的多样性以及韧性。那另一个方面就是发酵食品里面也包含了有益菌所产生的多种的活性物质。如果是植物类的发酵产品，它还包含有一些没有被微生物完全消化掉的纤维，它们可以继续作为肠道的原生菌群的食物。过去的人们都是自己做发酵食品，但现在的人更倾向于去超市购买这一类产品。他们认为只要包装上面写了酸奶、泡菜，这就是发酵食品了。其实80%的人都选错了，买的根本就不是真正的发酵食品。真正有用的发酵食品必须满足2个条件：第一，它必须有活性菌种的标签；第二，它得放在冷藏区。比如常温酸奶，大多数是经过灭菌处理的，里面的益生菌早就死掉了，只能算作是风味饮料。而冷藏区的那些带有活性乳酸菌标签的酸奶，才真正含有活的益生菌，能够帮助你增加肠道微生物的多样性。再比如泡菜，很多人买的其实是盐水醋泡黄瓜，这是腌菜，这根本就没有经过微生物的发酵。真正的发酵的泡菜同样会有含活性发酵菌种的标注，吃起来会有一点淡淡的酸味，这才是乳酸菌发酵的痕迹。这个时候有的朋友也许就会问了，我吃的苹果的表面也有细菌呢，这算不算发酵食品呢？这当然不算，因为苹果表面的微生物没有和苹果发生反应，最关键的是它们的数量太少了，每克只有几千到几十万个，而每克酸奶里面有100万到1亿个益生菌，人类的结肠里面就更多了，每克内容物里面含有100亿到1万亿个微生物。所以苹果上面的那一点细菌对肠道而言，就像是一滴水掉进了大海里面，几乎没有什么作用。不过发酵食品虽好，但也不是越多越好的，尤其是含盐量高的，比如泡菜、腐乳等等。所以日常吃发酵食品同样是需要去遵守多样化的原则的，比如早晨喝一杯无糖酸奶，中午吃几口泡辣椒，晚上喝一小瓶康普茶，既能够补充益生菌，又不会吃下去太多的盐。好了，除了没有给肠道微生物提供足够的纤维，会伤害它们，还有3件事情你同样需要注意。第一件事情就是熬夜了，因为这样做会导致生物钟紊乱，也会导致你肠道里面的菌群的生物钟同样发生紊乱。那第二件事情就是吃下去太多的超加工食物了。虽然现在许多零食上面都写着零脂肪、零蔗糖，但如果你仔细看配料表，这个里面其实加了不少的人工乳化剂、人工甜味剂。对你肠道的微生物来说，这些东西不那么友好。最新的高质量的动物研究以及一部分人类研究表明，合成的乳化剂和人工甜味剂确实可能会通过干扰肠道的菌群，通过破坏肠道的屏障功能，对你的代谢健康产生负面的影响，尤其是长期大量摄入的情况下。简单的讲，就是容易让你更加的胖，更容易得糖尿病。那第3件事情就是滥用抗生素了。你感冒发烧了，会不会自己去药店买抗生素，或者是去诊所里面打消炎针呢？其实抗生素是不分好坏的杀手，它在干掉你身体里面有害菌的同时，也会干掉肠道里面的有益菌。细胞杂志曾经做过一项研究，给20个健康人用了5天的治疗肺炎的抗生素，大多数人在2个月里面肠道的菌群就能够恢复了，但是有3个人直到6个月他们都没有恢复，他们肠道的菌群甚至变得和 ICU 也就是重症病房里面的患者的菌群差不多了。
更危险的是，如果你本身肠道就不好，比如说有肠炎、有肠易激综合征，那么你用了抗生素之后，你感染艰难梭菌的风险就会更高。这种细菌会让你剧烈的腹泻，严重的时候还可能需要切除结肠。所以，除非医生对你明确说了必须使用抗生素，否则不要随便使用。那到现在你应该明白了，肠道健康的核心就是让微生物吃得好、住得好。而吃得好的关键就是饮食的多样性，尤其是植物的多样。2018年，美国肠道计划就做过一项调查，他们发现肠道最健康的人每周会吃30种以上的不同的植物，包括水果、蔬菜、全谷物、种子、坚果，还有豆类。而普通美国人每周只吃8到10种，比如每天都是生菜加番茄加面包，微生物根本就得不到足够的营养。你也许会认为每周吃30种以上的植物难以办到，但其实增加植物的多样性非常的简单。比如今天吃白菜，明天可以换成生菜、西兰花；吃白米饭的时候加一把糙米、藜麦、燕麦；买水果的时候不要只买苹果、梨子、香蕉，试一试蓝莓、猕猴桃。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你千万不要嫌麻烦，因为你今天吃下去的食物正在塑造明天的肠道。从现在开始，给你的微生物加一顿营养餐，它们健康了，你的消化、免疫、情绪，甚至是长寿的机会都会一起跟着变好的。毕竟你和你肠道的微生物本来就是共生共荣的一家人。